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你嚟到天南美食呢个频道，我系杜师傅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个就系南乳腐乳炆排骨。材料：排骨700克，花菇4个，花生130克，蒜头3粒，红葱头4个，姜片2块，南乳4块，腐乳2块，盐、油、生粉芡、胡椒粉、酒、蚝油、生抽、葱花、香西各适量。排骨飞水6分钟左右，清水冲透，滤干备用。爆香各料头，然后爆香排骨，放白酒爆香。备用少许的油爆香南乳腐乳，花生用锅煮30分钟左右，排骨酱料混合各料头，已经煮过的花生浸过面的开水，中慢火炆25分钟左右。放適量的生粉芡，大火收汁，放葱花即可。野味十足，好下飯，醬香濃，骨有味，還可配送粉面類。謝謝你的分享，如喜歡請訂閱、分享、點讚、留言。下期節目見，拜拜。